飞哥带房穿越大堂第二集。唐飞穿越大堂还带着自家小孩，刚一出门就有人扬言说要砍死他，幸好有墙角的灭火器让他保住一命，并救下受伤的老崔。正当几人交谈时，一队人马来到了门口。这长安街上突然出现的钢铁大门，我也不知道啥情况，所以就上报了李将军，想来现在是李将军他们来了。唐飞刚一出来便被李将军死死的摁住，这突如其来的状况让唐飞有点头皮发麻。这时老崔也似乎发现了有些不对劲。老崔死不了吧？李将军放心，便是现在就要上战场，老崔也能带走两三个贼子。小兄弟贵姓？免贵姓唐。姓唐。他回过头再次打量了一下唐飞的便利店。刚才杜老三说里面的东西都是见所未见的奇怪玩意，他以为是他这糙汉子没见过世面，现在看来自己跟他好像也没有什么区别。这位将军，这里真是长安？这里自然是我大唐的长安。唐小兄弟从何而来，又为何不知自己身在何处？听到此话后的唐飞内心仿佛有一万匹马正在奔腾，看来自己是真的穿越了。现在自己要想面临的是如何的活下去。我不是你们这里的人，我来自那里。唐飞说着指了指头顶的天空。天上？没错，其实我是老师派来这里历练的，这边是我的洞府。没办法，如果他和书里面其他穿越者一样只是独身来到这个世界那还好说，可是他连人带楼一起来的，这是要怎么圆？你是说你是仙女？没错，家师说他与李唐有些因果，所以派我下界，谁知我仙法不熟，出了岔子，不知怎么就来到了长安。和李唐有些因果，不知道尊师是？家师曾骑青牛出函谷关。骑青牛？那不就是传说中的圣祖老子吗？不知道李某是否有幸参观一下小兄弟的仙家洞府？李将军请。在李将军参观便利店的同时，唐飞从货架上拿下一瓶矿泉水，打开后递给了他。将军，喝水。他接过矿泉水轻轻喝了一口。哇，这是什么水，居然非常的清冽可口，还有这又是什么瓶子？这是矿泉水，瓶子叫塑料瓶。李将军他们来了。知道了，唐仙长，在下过去一趟。也不知道李将军说了什么，那边领头的几人就急匆匆的向着唐飞快步走了过来。你姓唐？这三个人跑这么快就是为了问自己的姓名？是的，在下姓唐。然后那三人一左一右一前把唐飞一拧了起来，仔细打量着他。可谁知这三人看了一下又推到了一边小声的交流起来，把唐飞弄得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。是他，肯定是他。没错，你们刚才看到了吧，他右耳垂有一颗痣，而且你们不觉得他的眉眼和我长得很像吗？大哥，你能不能要点脸，他的鼻子和我的一模一样好吗？他真是仙人子弟吗？不好说，但是我觉得很有可能。当年那把大火，事后我们不是什么都没找到吗？保不齐真的就是被仙人救走了。不错，不然你们看眼前这家店铺，若不是仙人所为，又要如何解释？当三人再回来的时候，唐飞觉得三人似乎都带着一种对亲切感。我尼玛，这三人多少有点大病吧。小兄弟，我等先行告辞，等击退了突厥人我们再来拜访。留下20人护住此间周全，不得有失。是。这行人走后，唐飞呆呆地望着自己的便利店。这不科学啊，为什么我的店里面还有电？唐飞感觉到手机震动了两下，随后打开一看，任务解长安之危，奖励帮助打通两个时空的中转节点。我靠，系统！你好宿主，穿越系统已激活。系统，这个任务要怎么完成？不知道。能不能强化我的身体，让我有吕布那样的万夫不当之勇？不能。那你这有没有什么系统商城？没有。新手礼包呢？抽奖签到？没有。卧槽，你当脑子是瓜怂？老子就一个普通人，你叫我怎么解长安之危？泡20碗泡面撑死对面的突厥将军，还是用手电筒晃瞎他们的狗眼？那是你的事情，我只负责发布任务。
还有七天，如果你不能解长安之危，你就会嘎。不对，唐朝的长安什么时候被突厥给攻陷了？你该不会是在忽悠我吧？我什么时候说过这是你了解的那个唐朝和长安了？什么？什么意思？这不是你所在世界的长安？难道这是另一个平行世界的长安？所以任何事情皆有可能。可以这么理解，要详细给你解释的话，以你的智商也很难理解了。我操，出来单挑了！一脸郁闷的唐飞来到老崔旁边。你们中午想吃什么？中午还吃饭？